阿南热情地对刘马伸手。认识一下，我叫阿南，是你的粉丝，刘马老师。我懂，大人不都很低调，但我第一眼就知道是你。刘马老师，你住在哪儿啊？你可以住我家，我家什么都有，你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刘马老师，你来找灵感吗？一个人吗？想不想要无所不知的免费导游？这个点儿能不能找到住处还不一定呢，外面黑灯瞎火的，你一个人我也不放心啊。刘马不理解阿南的热情出落，有些莫名。我俩认识吗？你是我朋友，不一样。那先加个微信呗。我家开餐馆见的人多，附近待一阵子，基本上没有我不认识的。刘马老师，有需要联系我啊。我看了剧本，我觉得还挺好的，就感觉像是那种双生的，还有点互相救赎。对，我当时还说呢，还得再诗意化一点，可能就直接变成文青电影啊，对，公路片。我要演这个戏，我肯定不是说端着演，因为阿南就不会是一个端着的人。反正我看台词的感觉也是挺随便的感觉。你日常聊天的感觉更对，松弛下来或者自然下来，其实更像阿南。对，包括刚才我激昂的时候举例子，说那个就猪八戒什么的那种感觉，就这种吗？你也会突然声音大起来，你会突然激动起来，自然的推上去。这肯定是，我现在不追求是演的，就是不演才是演。对，我就是感觉知根知底了已经，但是我也不是骗他，前面是稍微试探，中间是用真诚大当。他有想象空间，他想象下次你们一起会怎么样？就我现在就往上爬到山顶了，回头我也不看他，就看着上面哥，这次我们一起上台吧。那哥也不看着我，哥就说，一起上台。第一不想交代这个影响乐体验，第二就是觉得众人这个东西虽然是群像，但是群像是像之声。我现在都不在你面前谈了，还要我怎么样？还是往高，还要上高，你就是要高上去才你还要我怎么样？对。家人们，电手轻啊！家人们，粉丝先吃。好毛！张老师随处捡动物，上次解救了一只小鸟，现在又来。这是好毛，这是好毛啊！哎，这个真的能拿回奖的这种好毛。咱让它回家吧。这种狗就是乖，它也不叫唤。看看耳朵，你看立起来好看哈，立起来嘚儿。好，别动。好，旁边，不要水，好，暖和吗？还好吧。这个体温很高的。还行一般。大东北是我的家乡，唢呐吹出了内内的模样。嘿，打开方式错误。